根据五行的相生相克和四季的养生节气，制定出了一套六字养生诀，分别是虚、喝、呼、思、吹、吸这六个字，针对呢就是我们五脏六腑的一个保养。春虚明目，夏喝心，秋思冬吹，肺肾宁，四季长呼，脾化食，三焦息出，热难停。这其中虚、喝、呼、思、吹、吸，它刚好对应的就是我们的五脏和三焦。长期练习这六字养生诀是非常的容易的，但是它对五脏的保养和治疗效果却特别的显著。欢迎你。